大家好，欢迎到 SyS Mandarin 来。今天我们会学一首中文歌，一首中文歌。这首歌的名字叫《一剪梅》，一剪梅。这是一首非常好听的歌。If you find our video helpful, please like it and subscribe to our channel. Be sure to click the notification bell. 好，那现在我们就开始吧。我会说一下歌词里每一句话的意思。这首歌叫《一剪梅》，一剪梅。好，梅，梅就是梅花，梅花。好，这个就是梅花，一剪梅。好，真情像草原广阔，真情像草原广阔，真情像草原广阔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真情，真的感情就是真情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个例子。真情，真情，他对你是一片真情，他对你是一片真情。好，那我们经常会说片，一片真情，一片真情，他对你是一片真情。真情像草原广阔。好，草原，草原，那这个就是草原，像草原广阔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广阔，广阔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个例子。广阔，广阔，大海非常广阔，大海非常广阔。我们用广阔可以说大海，大海。我们可以说草原，广阔的草原，广阔的大海。真情像草原广阔，层层风雨不能阻隔，层层风雨不能阻隔，层层风雨不能阻隔。好，那这个风就是刮风，雨就是下雨。好，风雨我们有的时候也会用来说很困难的事情，困难的情况。好，层层风雨就是很多很大。好，层层风雨不能阻隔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阻隔，阻隔，阻隔，高山阻隔了我们前进的道路，高山阻隔了我们前进的道路。层层风雨不能阻隔，总有云开日出时候，总有云开日出时候，总有云开日出时候。好，总有就是总会有，总会有云开日出时候。云开就是这个云到边上去了，就是云开。日出就是太阳出来了，云开，云到这边去了，我们就可以看到太阳了。所以我们说云开日出时候。好，那应该是云开日出的时候，但是因为这是歌词，我们也可以说云开日出时候。好，总有云开日出时候，万丈阳光照耀你我，万丈阳光照耀你我，万丈阳光照耀你我。好，万丈，好，丈，我们来看一下丈。好，万丈阳光，太阳的光就是阳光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照耀，
照耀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个例子。照耀，照耀，阳光照耀大地。阳光照耀大地。好，这个是大地，阳光照耀大地。万丈阳光照耀你我，真情像梅花开过。真情像梅花开过。真情像梅花开过。好，刚才在这个歌词的第一句是真情像草原广阔。好，那真情呢也像梅花开过。好，梅花开啊，开过。冷冷冰雪不能淹没。冷冷冰雪不能淹没。冷冷冰雪不能淹没。好，那冰雪我们都知道就是冰，雪，下雪。好，冰雪非常非常的冷。好，那我们说冷冷冰雪就是非常非常的冷的冰雪。不能淹没，淹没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淹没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个例子。淹没，淹没，洪水淹没了他们的房屋和菜田。洪水淹没了他们的房屋和菜田。好，洪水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洪水，洪水非常非常多的水。好，洪水淹没了他们的房屋和菜田。冷冷冰雪不能淹没，就在最冷枝头绽放。就在最冷枝头绽放。就在最冷枝头绽放。好，那我们来看，就在最冷，最冷的枝头，好，就是梅花的枝头绽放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绽放，绽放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个例子。绽放，绽放，春天来了，花儿都绽放了。春天来了，花儿都绽放了。好，那我们也可以说花都开了，开，这个的意思就是说这个花开得很大。好，这个花现在绽放了，就在最冷枝头绽放。看见春天走向你我。看见春天走向你我。看见春天走向你我。好，那这个走向，这个向就是 toward。 好，走向你我啊，那因为刚才是冷冷冰雪，所以春天马上就要到了。好，看见春天走向你我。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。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雪花。好，那这个现在在下雪，那这个是雪花，雪花。好，雪花飘飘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飘，飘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个例子。飘，飘，雪花飘落在人们的身上。雪花飘落在人们的身上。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。好，北风萧萧。那这个萧萧呢，是风吹的声音。北风萧萧。天地一片苍茫。天地一片苍茫。天地一片苍茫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天地，天和地，一片苍茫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苍茫。好，我们可以说苍茫的大地，苍茫的大地。
天地一片苍茫。一剪寒梅傲立雪中。一剪寒梅傲立雪中。好，那一剪梅，我们这个歌的名字叫一剪梅。一剪寒梅，好，因为是在冬天，很寒冷，好，所以我们可以说一剪寒梅傲立雪中。傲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傲。傲就是骄傲，骄傲。傲立雪中，立就是站，站在雪中。好，一剪寒梅傲立雪中。只为伊人飘香。只为伊人飘香。只为伊人飘香。好，那只为，为谁呢？为伊人。好，那这个伊就是他的意思。这个伊在英文是这个他。好，只为伊人飘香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香，香。好，我们来看两个例子。香，香。这朵花很香，这朵花很香。他做的饭非常香，他做的饭非常香。好，那这个香就是好吃的意思。好，他做的饭非常香。只为伊人飘香。爱我所爱，无怨无悔。爱我所爱，无怨无悔。爱我所爱，无怨无悔。好，那爱我所爱，好，我所爱就是我爱的东西或者人。好，这个所可以是一个人或者东西都可以。好，爱我所爱的东西，或者爱我所爱的人。无怨无悔，无怨无悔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无怨无悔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个例子。无怨无悔，无怨无悔。他在这个地方生活工作，无怨无悔。他在这个地方生活工作，无怨无悔。好，那这个无就是没有的意思，没有怨，没有悔，悔就是后悔，没有后悔。好，无怨无悔。爱我所爱，无怨无悔。此情长留心间。此情长留心间。此情长留心间。好，那此就是这的意思。好，那此情就是这片真情。长留心间。好，那这个长在这里呢是很长时间的意思。好，长留心间，在心里。好，此情长留心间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来复习一下生词。真情，真情，广阔，广阔。真情像草原广阔，真情像草原广阔。阻隔，阻隔，层层风雨不能阻隔，层层风雨不能阻隔。障，障，照耀，照耀，万丈阳光照耀你我，万丈阳光照耀你我。淹没，淹没，冷冷冰雪不能淹没，冷冷冰雪不能淹没。绽放，绽放，一剪寒梅
在枝头绽放，一剪寒梅在枝头绽放。傲，傲，一剪寒梅傲立雪中，一剪寒梅傲立雪中。飘，飘，只为伊人飘香，只为伊人飘香。无怨无悔，无怨无悔，爱我所爱，无怨无悔，爱我所爱，无怨无悔。好，那我现在来读一下歌词，没有拼音。真情像草原广阔，层层风雨不能阻隔，总有云开日出时候，万丈阳光照耀你我。真情像梅花开过，冷冷冰雪不能淹没，就在最冷枝头绽放，看见春天走向你我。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，天地一片苍茫，一剪寒梅傲立雪中，只为伊人飘香。爱我所爱，无怨无悔，此情长留心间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。这是一首非常好听的歌，希望你知道了这首歌的意思，也想学唱这首歌。好，那 if you find our video helpful, please like it and subscribe to our channel. Be sure to click the notification bell. 好，那我们下次见，再见。